再说一次！母亲，求您成全，我要嫁给王郎，共享人间繁华。我沈双帝捧在手心里千娇百宠的独女，竟然看上了这么个东西，一个落榜了3次的穷秀才，连考举人的银子都是自己老娘拼了命一点点攒出来的。不是我瞧不上王坚，你看他眼里满满的算计都快溢出来了，想在本宫面前耍心思，他还差得远。即便他真有算计又如何？我心甘情愿。他此生唯爱我一人，我便为他赴汤蹈火也在所不惜。若是我今日不同意，又如何？你根本就不懂这人世间的真情，难怪父亲都厌弃于你，宁可留在外室那里，也不愿回这金碧辉煌的公主府。外室？朱远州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！我与驸马朱远州成婚17载，琴瑟和鸣，伉俪情深，我从不知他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。你若是不同意我和王郎在一起，那我也不再回府，与你老死不相往来。你就一个人守着公主府过一辈子吧，你身份再高贵，100年之后也是孤家寡人。孤家寡人？你是大齐的长公主，即便被至亲背叛成笑话，皇家的尊严也容不得你在这里失仪。今日是我33岁的生辰，虽非整寿，可我曾经护驾有功，皇兄待我向来亲厚，往年寿宴何等风光。如今呢，想来不用半日，驸马养外室女儿无媒苟合的丑闻就会传遍大街小巷。小主子只是一时糊涂，您莫要气坏了身子。等寿宴结束，你母女2人关起门来好好谈谈，真不至于非闹到此时地步啊！你一个卑贱的下人，也敢妄议主子！再敢多言，我就割了你的舌头！今日我把话放在这里，他不同意我嫁给王郎，我就不认他这个母亲了。我倒是不知道你这么坚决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也只能成全你们了。你看，母亲答应了，我就知道，只要我强硬一些，她总会答应的。长公主放心，云儿是我的命，此生我绝不会负了她，我会一直对她好。一直对她好？你拿什么对我的女儿好？是那夏天漏雨、冬天漏风的茅草屋，还是你教书赚来那仅仅10斤肉的树心？公主，这王坚家境贫寒，家中兄弟姐妹众多，整日靠着他微薄的俸禄度日，连一间像样的屋子都没有，哪里能给小姐安稳日子啊？长公主，这王坚看着就不是踏实之人，眼神轻浮，绝非良配啊！朱小姐从小锦衣玉食，哪里受得了这般苦？万万不可啊！公主，暗卫刚传回消息，这王坚家中兄弟3人早已变卖田地，整日游手好闲，就等着攀附公主府吸血度日。我沈双帝九死一生换来的尊荣，捧在手心宠到大的女儿，凭什么要自降身份，与这等奸猾小人同流合污？小姐，您从小锦衣玉食，哪里知道人间疾苦？公主当年为了助陛下稳固江山，连安稳日子都没陪您过几天。这公主府您的身份，都是公主拿命拼来的呀！少拿这些话来压我，你就是见不得我和王郎真心相爱。在我眼里，你就是阻止我追寻幸福的罪人。王郎，等你搬进来公主府，咱们就住母亲的风云阁，那可是皇帝舅舅找来最好的工匠建造的，这可成何体统啊！这风云楼可是陛下亲赐给长公主的。
你一定没有吃过从岭南运来的荔枝，改日我让人给你送去一筐，让你们全家都尝个新鲜。当年皇兄夺嫡最凶险的那7年，我将你丢在府中，入宫筹谋，一步不敢停歇。我以为多给你几分宠爱，便能弥补缺失的陪伴，没想到竟养出了今日这般不知好歹的模样。长公主辛苦了，世人只知你尊贵，谁也不知道你亏欠女儿，便加倍疼宠。那些年我忙于朝堂，错过了你整段童年，心里一直亏欠。这些年我拼命弥补，你要什么我给什么。别说奇珍异宝，便是皇后头上的凤钗，我也曾费尽心思为你寻来同款。公主把所有温柔都给了小姐，只盼着她能懂您的苦心。母亲，父亲的外室已经有了身孕，大夫说是个男孩，这可是我们朱家的男丁，不能流落在外。你赶紧派人去把他接回来，我也是为了你的名声着想。你平日那么跋扈又不近人情，真是辛苦父亲这么多年，不得不守着你一人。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你怎敢对自己的母亲如此不敬？我哪里说错了吗？若是母亲宽容大道，父亲怎么会这么多年都没有妾室？可别跟我说驸马不能纳妾，允许驸马纳妾的公主多了去了，偏生母亲没有自知之明。我好像第一次认识这个自己疼爱多年的女儿。母亲，王郎家还住在京郊的茅草屋里，你快些让人给我取1万两银子来。户部侍郎被贬，那套3进的院子正要出售，正好可以安顿王郎一家。还有，公主府这么大，再添2个管事也不成问题。王郎的2个兄长把地卖了，无事可做，就让他们来府里领个闲差。您得吩咐账房多给他们些俸裕。还有您嫁妆里那几间铺子，地契都给我拿来。王郎的妹妹正在相看人家，不能让人低看了去。哦，对了，锦绣阁的首饰衣服多来几套。王郎的母亲养他这么大不容易。不容易？所有人都不容易，难道只有我沈双帝容易？当初辅佐皇兄夺义，刀尖舔血，九死一生，都不如现在这般痛彻心扉。我堂堂长公主的亲生女儿，竟然倒贴得如此不知廉耻。长公主您别生气，都是云儿太心疼在下了。我的亲生女儿，宁可去心疼一个认识不过5个月的男子，也不愿心疼我这个生养她的母亲。云儿，只要长公主给我个机会，向陛下推荐我，我相信自己肯定会出人头地。我相信自己的才华，陛下一定能看得到。居然还想让我去皇兄那里推荐他，真是好大的野心！一个落榜3次的秀才，也敢肖想庙堂高位。这都是为了云儿。我希望云儿和我在一起，也能过上公主府里的日子，总不好亏待了她才是。王郎，你不必如此。母亲只有我一个女儿，她的一切都是我的。只要我想，她什么都会给我。原来如此，他就是笃定了我只有他一个孩子，所以才敢如此肆无忌惮地践踏我的尊严。这种狼心狗肺的女儿，我要来做什么呢？朱浅云，我确实同意你们在一起，但是也有条件。朱浅云，这条件就是从今往后，你不再是我沈双帝的女儿，公主府的一草一木、一金一银，
都与你再无瓜葛。长公主这是要断绝母女名分！天爷啊，当着满堂宾客说这话，是一点余地都不留。我现在最后问你一次，你是要选和这寒酸小生在一起，还是选择继续做本宫的女儿？你少拿这些东西来威胁我！你别想拆散我和王朗，我们可以靠着自己的双手生活。你就抱着你那些发臭的铜烂铁过一辈子吧，我不稀罕。云儿，莫要冲动。沈双帝，你且记着，等你100年之后，在这金碧辉煌的府邸里咽了气，也别想我给你烧纸祈福。你就做个无子送终的孤魂野鬼吧。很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即日起你就搬出公主府。记得走的时候干干净净，不要带走府里的一针一线。毕竟我公主府里这些沾满了铜臭味的烂铁，可不能玷污了你们2位那高尚又纯洁的感情。搬出去？搬出去？长公主恕罪，云儿年纪小不懂事，说话失了分寸。可她和您可是骨肉至亲，亲母女之间哪有隔夜仇啊？云儿，听话，快和长公主道歉。你是皇亲国戚，天家血脉，金尊玉贵的，哪能跟着我去受那地里刨食的苦日子呢？不，王朗，我不怕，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别说吃苦，就是讨饭我也愿意。吃苦算什么？那些臭铜烂铁买不来真心，我们一样能幸福的生活。好，既然你如此狠心，我们走。王朗，我们离开公主府，现在就走。我再也不要和这种无情无义的女子在一起，被她生出来，真是我此生的不幸。这种话竟然对着生身母亲说出口。没了我，她一无所有，除非她跟我认错，不然我不会原谅她。等等，怎么，现在知道错了，后悔了？你要是想让我留下，那就按照我刚才说的去做，取银子，封王郎，迎外室，否则，我这双脚踏出这道门，就真的再也不回来了。你似乎误会了什么。汉魏，你竟然动用皇帝舅舅赐给你的私兵！既然我们要断绝母女关系，那么你身上属于公主府的一切，便都还给我吧。暗卫听令，去把她身上属于公主府的珠宝全部摘下来，一件也不许留。放开！你们这群卑贱的狗东西，谁给你们的胆子碰本郡主？滚开！你让他们住手！母亲，你让他们住手！你疯了吗？沈双帝，你竟然让这群奴才这么对我，你会后悔的，你一定会跪下来求我原谅你。我的手！你们这群狗东西，竟然帮着那女人助纣为虐！我是她的亲女儿，她早晚会跟我道歉。你们记住今天的嘴脸，等那天到了，我一定不会放过你们。柳嬷嬷，你瞧瞧，
这就是咱们郡主看上的如意郎君。殿下说的是，奴婢瞧着，这种只会在女人背后缩脖子的玩意儿，比这勾廊里只会讨巧卖娇的小兰都有所不如。起码人家小兰还有2分眼色。偏偏有人被蒙了心智，还当个宝，觉得千般万般的好。够了，母女一场，本宫不至于让你衣不蔽体。暗卫退下，让他们走。沈双帝，你别以为留我一件衣服我就得感激你，你今天给我的羞辱，我这辈子都记着。王老，我们走，这满屋子的臭气熏得我恶心。我以后就算是流落街头沿街乞讨，也绝不回来求你，更不会原谅你。娘亲，娘亲别走，鱼儿乖，鱼儿不吃糖了。殿下，真就让他这么走了？小主子从未吃过苦，身上又没银子，这天就要黑了。不如奴婢偷偷给他送一笔盘缠。终究是我掉下来的肉，若给他一笔银子，让他在外面哪怕买个小院，过他想要的那种日子，是不是也算全了这点情分？不能给，1两银子都不能给。殿下，云儿想要的也许真的是那穷书生的情谊，可那个男人，他想要的绝不仅是一笔盘缠。他处心积虑勾引我的独女，为的是我这公主府里的一切。只要本宫露出半点心软，那个野心勃勃的玩意儿就会觉得这府邸的大门随时能被撞开。既然他要吃苦，那就让他去看看，没了公主府的庇护，那书生的真情到底能撑过几个寒夕？难道本宫要为了这么个自甘堕落的女儿，任由这种阴沟里的烂虫踩在本宫头上，肆意凌辱吗？让诸位见笑了。今日寿宴倒是演了一出不知廉耻的闹剧，各位也看到了，朱氏女不敬长辈，有违孝道，辱我公主府的门楣。从今往后，本宫不再有这个女儿，她与公主府再无半分瓜葛。还请在座各位见证，如若今后她做出了什么伤天害理之事，绝不会顾念旧情。长公主怕是气糊涂了，到底是亲生的，能狠心到几时？女子终究心软，这狠话呀，听听便罢了。本宫知道，诸位不信。皇兄登位7载，推行怀柔，这几年本宫收敛脾气，竟叫京中传出了什么菩萨心肠。想来诸位是忘了，本宫这长公主的位子是踩着多少尸骨坐上来的。这大齐的江山，皇兄做的，本宫也享受得。等明日一早，本宫便进宫圣裁，将断绝母女关系之事禀告陛下。这张皮相，我确实一直是满意的。若非这17载是场笑话，本宫倒还愿意多看2眼。沈双帝，你究竟发什么疯？那是你的女儿，你的亲女儿啊！你就当着满京城权贵的面给她难堪，你让她以后如何在京中立足？你是嫌今日寿宴上的笑话还不够传遍大街小巷吗？不过是些金银钱财、几间铺子罢了，你顺了她心意又如何？那王家再不堪，只要你长公主一句话，谁敢不敬？你7年忙于朝堂，不曾好好陪过她一日，如今反倒要断她生路，你这当娘的心是铁石铸的吗？驸马爷，今日是殿下生辰，白日寿宴已劳心伤神，您刚回府，
不先问殿下安抚，反倒先来切责，于理不合啊！主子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？滚出去！殿下，臣虽出身低微，却愿倾尽一生护殿下周全，不负殿下一丝垂怜，求殿下给臣一个立身之地。殿下，臣以此生为誓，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相离。此生此世，绝不敢欺瞒，绝不敢背叛，绝不敢有负殿下。柳氏，你还记得17年前那场大雪吗？老农记得，驸马在府门外雪中跪了3个时辰，十指冻僵，只为求殿下给他一条生路，一个名分。我念你在魏国公府受尽嫡母搓磨，于心不忍，以长公主之尊破格选你为驸马，给你尊荣，给你权位，给你锦衣玉食。17年，我待你以诚，待你以礼，许你独宠，不设侧室，不纳偏房。你要女儿随朱姓，我准了；你要翰林院虚职，我请了；你要体面人前，我给了。我给你的够多了，可我没想到，今日倒要轮到你来教训我，指责我，质问我，该如何做母亲，如何做主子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为了浅约。沈双帝，你别用这种眼神看我。掌嘴！你打我！你竟然让一个奴才打我！没有我沈双帝，你朱远轩在这京城连立足之地都没有。殿下，魏国公府那些嫡出兄弟日日排挤臣，嘲讽臣，说臣只是入赘公主府的摆设，连宗族血脉都留不下。咱们女儿出生，按律该随皇姓沈，可臣若连女儿的姓都留不住，在国公府当真连一点脊梁骨都没了。求殿下成全，让她姓朱吧。好，都依你。姓沈姓朱又有何妨？只要我们夫妻一心，谁也不能轻贱你。当年我忙于朝堂，留你独守公主府，你替我承受御史非议，京中流言，我渐渐记在心里。我心疼你不易，事事顺着你，对你温言细语，不摆公主架子，一心想做个对得起你的妻子。我以为我的体恤能换你真心相待，可我万万没想到，我的退让与包容，到最后反倒把你养得忘了身份，忘了本分，养出了你今天这副理直气壮、以下犯上的模样。曾经，你便是在园子里贪凉受了寒，或是指尖被纸割破一道小口子，我都要彻夜守着，心疼得睡不着觉。允轩，疼不疼？这些杂事今后全交给下人，不许再伤着自己。你若有半点差事，叫我如何安心？这2年，你笑容越来越假，对我越来越敷衍。我不是看不见，你总说翰林院公务繁忙，上峰委以重任，常常夜不归府。我不是没有疑心，我甚至可以让暗卫一查到底，可我一次次作罢了。我不过是念着年少情分，念着你当年跪在我面前许下的那些承诺，可我的容忍与退让，终究是养出了你这副不知尊卑、忘恩负义的模样。沈双帝，我忘恩负义，我不知尊卑。若不是你常年冷硬强势，从不肯低头半分，我何至于在外半分暖意都寻不到？你竟敢让这个老奴当众羞辱我！我是驸马，是这公主府名正言顺的主子。
继续掌嘴。驸马爷，请您记清楚了，长公主为尊，驸马为卑。长公主是君，驸马是臣。您今日胆敢直呼长公主名讳，此乃以下犯上，是大不敬之罪。按律，本该交由宗人府严惩。往日里你唤我名讳，不拘礼数，我从不计较。我只当我们夫妻一体，不必被尊卑束缚。可到现在，你连一句认错都不肯。看来我这些年给你的体面与尊严，真让你忘了，你朱远轩在这大齐，在这公主府，到底是谁的臣，谁的人？是我惯坏了你，惯坏了浅云，让你们父女俩都把我这长公主，把这公主府的主心骨当成了可以随意践踏的笑话。看样子，你到现在还没认识到自己错在哪里。既然如此，殿下，是臣莽撞了。你倒是很久没唤我殿下了。昔日是讨好亲昵，今日是保命服软，听着真是刺耳。殿下素来温和，今日这般大变，定是受了委屈，有了误会吧？定是有卑贱下人在殿下面前搬弄是非，挑拨离间，才毁了我们多年夫妻情分。误会，挑拨，驸马不必往旁人身上推。寿宴之上，浅云当众说出你外室有孕，本宫便已让安卫彻查。你在杏花巷养外室，置宅院，赎亲情人，桩桩件件，此刻都在这密折之中。本宫只是忽然想起，杏花巷那座宅子，是不是太过狭小简陋了？要不要本宫做主，给你换一处更宽敞的？你怎么会知道杏花巷？暗卫查得清清楚楚，你与女子相识、赎身、安置，全都记着日子。7年了，整整7年。7年前，正是我与皇兄在夺嫡之争里九死一生、光光箭雨的关头，我数次险些丧命，你却在宫外早已寻欢作乐，养起了你的心上人。本宫倒是小瞧了你，一个花楼清环，竟能引得当朝驸马流连忘返，不惜置千金购房赎身，藏在杏花巷这么多年。驸马爷，那是勾栏瓦校出来的人，您瞒着殿下养在外头这么多年，良心何在？最让本宫心寒的不是你养外斩，而是我的亲生女儿3年前就撞破此事，却选择帮你隐瞒。朱远深，你到底给浅云灌了什么迷魂汤，让她觉得我权势滔天，却不懂温柔，不善解人性，是个丑恶的统治者，让她觉得我不配做她母亲，更不配做你妻子。沈双帝，你满身血腥，只会算计，你懂什么温柔？你只会发号施令。瑶儿不一样，她才是我心里的光。你既然查到了，我也不装了。我警告你，你敢动瑶儿一下，我与你不死不休。17年相伴，我护你尊荣，给你体面，系你忠心，到头来只换你一句不死不休。你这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，竟敢对殿下如此不敬！去死吧！你这个恶毒女人！看这副狰狞的样子，倒真不愧是血脉相连的妇女，连这股子对本宫的恨意都生得一模一样。你要干什么？我警告你，我警告你，我是朝廷命官，是朝之重臣，你就算贵为长公主，也不能动用私刑。我要去圣上面前告你，我要去启奏陛下。重臣，朱远州，你说的重臣，是指皇兄看在本宫的面子上赏你的那个翰林院学士的虚职，还是指这些年在本宫的庇佑下，那些官员虚情假意对你的奉承？
看样子，这几年的安稳日子，倒真让你忘了自己是个什么东西。不对劲，朱远轩能在魏国公府那种吃人的地方，在他嫡母手下忍辱负重这么多年，绝不是个没脑子的蠢货。即便他真的厌恶极了我，也不该在毫无退路的情况下，如此急切地与我撕破脸。他定是背地里寻到了新的靠山。既然如此，本宫便陪他演完这出戏。罢了罢了，17年的情分，原来竟抵不过一个瑶儿。朱远州，你既然如此恨我，我若是再步步紧逼，倒显得本宫真的不近人情了。你我夫妻17载，当初那些誓言犹在耳畔。远州，我确实舍不得你，但我贵为长公主，皇家的尊严不容践踏。本宫的驸马，此生只能有我一人。至于那个叫瑶儿的女子，我会派人打发她走，给她一笔银子送得远远的。而你翰林院那个差事，你也不要去了，就在府里好好闭门思过。沈双帝，你别在这假惺惺的充当活菩萨了。你以为你还是那个能随手掌控我命运的主子吗？我告诉你，就算是陛下的亲妹妹，也别想让我罢官。你以为我离了你就是个死吗？你以为我朱远川时至今日还没有别的靠山吗？时至今日，我早已不需要依附你，很快我就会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到时候，我要让你跪在瑶儿脚下认错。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凭朱远州这种货色，皇兄睿智多疑，绝不是个昏庸之主，怎么可能让一个依附公主的驸马掌握如此重权？他到底攀上了谁，竟敢在我面前如此狂妄？哼！昭华来了，快给长公主赐座，端她最喜欢的云雾茶。皇兄气色红润，看来最近朝政顺累，臣妹这心里也就踏实了。还不是托皇妹当年的福，这江山稳固，朕也能多睡几个安稳觉。2月未见，皇兄依旧神采奕奕。不知宫中近来可有什么喜事，竟让皇兄看起来比往日还要年轻了几分，也让臣妹沾沾光。灵儿参见陛下，陛下万福金安。朕不是让你在寝宫里好好休息吗？怎么又跑出来吹风了？陛下，灵儿惦念您。现下天气转凉，若是冻着了、病了如何是好？以后有什么想要的，你便直接去寻皇后。朕已经交代过张氏了，在这后宫之中，一切紧着你的需要来，不得有误。皇兄自登基以来，向来以冷情寡欲称之，即便是对着相濡以沫多年的皇后，也是敬重有余，恩爱不足。可方才那份甚至透着卑微的温柔，竟然是我都不曾在她身上见过的。皇妹见谅，朕一见灵儿便有些魔障了。来，朕给你介绍介绍。昭华，这是灵嫔，她原本是皇后宫里服侍的，3个月前朕喝醉了酒，这不，如今已有了身孕。对了，还有一桩更巧的事儿，原本这丫头以为自己无父无母，朕便命锦衣卫去仔细查了查她的家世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她竟然是魏国公流落在外的亲生女儿。按辈分说，她与你的驸马朱远州乃是正儿八经的亲兄妹。皇妹，你说这巧不巧？魏国公的女儿，朱远州的亲妹妹，难怪朱远州敢对着本宫叫嚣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原来他的底气竟是在这宫墙之内。
皇兄子嗣不封，皇后张氏虽与皇兄相伴多年，可肚子始终没动静。林嫔肚子里那个孩子，哪怕最后落下来不是个皇子，只要平安降生，这后宫乃至前朝都会有魏国官府的一席之地。真是恭喜皇兄了！如今后宫有了这等喜事，大齐社稷有后，臣妹这心里也替皇兄高兴。灵妃娘娘好生养着，等小侄儿平平安安出生，臣妹一定再备一份大礼，亲自送入宫来。果然是魏国公府养出来的血脉。这个林嫔和他那个没出息的兄长朱远州一样，一旦得了势，居了高位，那股子傲慢贪婪的本性，连藏都藏不住。谢过公主殿下了，这镯子成色倒真是别致。果然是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。他根本没注意到我沈双帝今日身着锦绣，却独独在这手腕上只戴了这么一只寒骚的镯子，因为那是我和皇兄已逝的母妃生前留下的唯一一件遗物。这镯子虽不值钱，却是臣妹的一番心意。哼，臣妾这几日听宫人们嚼舌根，都说陛下最是疼爱长公主，连带着公主府里也是金玉满堂，富贵的紧。可今日一见，长公主这出手未免也太寒碜了些，给一个小辈见面礼，竟抠搜到这种地步，拿这么个破镯子来打发臣妾，这要是传出去，没得让人笑话长公主府家道中落呢。陛下，您说是不是？青天剑前几日可是特意为臣妾预测了星象，说臣妾肚子里怀的必是男胎，未来贵不可言。臣妾倒是无所谓，可肚里的皇子金贵，长公主总要再像样的表示一下才好，免薄了皇儿的福气。林嫔娘娘教训的是，倒是臣妹思虑不周了。既然这镯子不合娘娘眼缘，那以娘娘之见，臣妹送什么才算是有诚意，才配得上这位未来贵不可言的皇子呢？臣妾也是为了皇儿的将来打算。听说长公主手里还紧紧攥着那2万精兵，臣妾的儿子出生后，那定是要为陛下分忧，开疆拓土的。既然如此，长公主不如就把那2万精兵当做礼物送给臣妾的儿子，也算是给您未来的外甥添个护身符，您看可好？2万精兵，哼，他竟然敢张这个嘴！当年皇兄能够在这深宫泥潭中杀出重围，登基为帝，多亏了那2万精兵。如今一直留在我手中，不但是我的保命符，更是皇兄对我最大的信任。林嫔不过是个刚上位的亲情人，若无人在背后撑腰，她怎敢如此直白地觊觎兵权？难道这是皇兄授意的？皇兄终于开始忌惮我了吗？如果真的被皇兄忌惮了，那我就该重新思索一下退路。够了！你是个什么东西，竟敢窥探朝廷禁军？陛下，臣妾只是想为皇儿。好一个为了皇儿！来人，将林嫔带到皇后宫里，让皇后好生管教。没朕的旨意，不许她踏出宫门半步。陛下，臣妾错了，长公主救救我，救救灵儿！皇兄息怒，是臣妹之过。林嫔娘娘说的对，那2万精兵放在臣妹一介女流手里，确实名不正言不顺。既然引起了嫔妃误会，与其以后生乱，还请皇兄将他们悉数收回，交由兵部打理。皇妹，你这是在打朕的脸吗？朕绝无收回兵权之意。林嫔那个没脑子的东西，定是受了魏国公府那帮老狐狸的教唆挑拨。你且放心，朕定会彻查此事，绝不轻饶。朕定会给皇妹一个交代。彻查？交代？皇兄啊皇兄，你明知灵妃姓朱，
却还是将朱远洲那外戚的野心归结于旁人较算。在你心里，终究还是舍不得他肚子里那个未出世的种子。阿兄，你还是把兵符拿走吧。如今的朝华哪里还有心思管这些？您可知那朱浅云，她竟然为了一个穷酸秀才，在寿宴上当众要与我断绝母女关系。云儿那孩子确实被宠坏了。皇兄，锦衣卫无孔不入，昭王府里那点丑事儿，您定是早就知道了。云儿不孝也就罢了，可那朱远洲，他竟然背着我养了外室。皇兄啊！当年我们兄妹九死一生在血泊里夺嫡的时候，他朱远洲在温柔江里和别的女子耳鬓厮磨。我为您在战场上身先士卒，刀口舔血的时候，他们却在杏花巷里淡月西厢。殿下，陛下心里终究是疼您的。这些藩邦进贡的奇珍异宝，全是世间罕有，陛下连犹豫都没有，尽数赏给了咱们公主府。他不是疼我，他是愧疚。方才在宫中，我主动交出兵权，他到底还是没忍心收回。陛下终究念着当年兄妹共患难的情分，皇家最重脸面。驸马在外养外室，辱没长公主，辱没皇室，陛下心里自然是清楚的。皇兄是天子，见惯了后宫粉黛，自然不觉得男子纳妾养外室是什么大错。可他清楚，皇家尊严绝不能被人踩在脚下。朱远洲的所作所为，丢的是整个大齐皇室的脸面。殿下，这可是世间少有的点翠团扇。奴婢在宫中当差时便听说，皇后娘娘爱慕已久，前后跟陛下求了好几次，陛下都始终没舍得赏。皇后求而不得的东西，如今轻易落在我手中，赏得越重，越说明他心里在回避。皇兄赏了我满室珍宝，却半句不提申斥朱远洲，他这是在和稀泥端平水，一心想保下朱远洲，更想保下林嫔腹中那个孩子。一旦林妃顺利诞下皇嗣，魏国公府必定借势崛起，到那时朱远洲定会骑在我头上作威作福，所以林嫔肚子里的孩子绝不能平安生下来。老奴明白，一切听凭殿下安排。是谁敢拦着我在公主府的铺子里赊账？你们这群狗仗人势的奴才，竟敢背着我母亲耍这种下三滥的把戏！我是长公主唯一的女儿，你们敢不给我面子？等我见到母亲，定要她把你们全部发到矿上去做苦劳，让你们永世不得翻身！这不是长公主府的小姐吗？怎么成了这副模样？听说寿宴上跟长公主决裂了，如今连府门都进不去喽。谁给你们的胆子，竟然敢给经理那些铺子传话，不让本郡主赊账？本郡主在锦绣阁选几件首饰怎么了？你们背着我母亲使小把戏，等我进去见了母亲，定要让她把你们通通发卖掉。是不是你？你这个老盆婆，别以为你奶过我母亲就觉得自己了不起了。我可是她亲生的女儿，是这府里未来的主子。我想要你死，你就得死。云姐儿，若您此时还顶着长公府郡主的名头，老奴自然该受着。可如今你已经为了情郎自弃身份，见到老奴得跪下归称一声柳上仪。贱婢，真是好大的脸，竟敢在我面前拿腔拿调。等我见到母亲，定让她治你个以下犯上。母亲，母亲，你可算回来了！这些下人都要造反了，他们竟然不让我进家门。母亲，我要进府，我要吃御膳房送来的燕窝糕，我要回我那个铺了3层蚕丝被的屋子里睡觉。母亲，你不知道，王浪家里住的地方简直就不是人待的，那么简陋，
那么小的3间茅草屋，竟然要挤着住10几口人。他们虽然嘴上客气，让我单独睡一间，可那墙壁薄得跟纸一样，隔壁那些糙汉的呼噜声吵得震天响，我捂着耳朵一整夜都没有合眼。那屋里竟然还有老鼠，有拳头那么大，就在我枕头边上到处乱窜。母亲，我真的受不了了，你快让我回家吧。母亲，你快看，我只在那破地方住了1天而已，就过敏成了这副鬼样子，奇痒难忍，钻心的疼。你快让人去宫里请御医来，要王苑挺亲自带药箱过来，除了他谁也治不好我，快去啊！这位还当自己是捧在手心的郡主呢，求人还没个求人的样子，真当殿下是泥捏的。母亲，女儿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该顶撞你，我也没想到王家贫瘠艰苦到那种地步，根本不是人待的地方。以后我保证再也不和王坚来往了，什么真情真意都没母亲重要，您就原谅我这一回，让我进去吧。从你踏出这府门的那一刻，我便知你心有不甘，特意派了暗卫跟着你。暗卫亲眼看见你和墙根那儿躲着的人密谋，假意认错求我原谅，趁机进府，往府里唯一的水井中下毒，好让全府人为你陪葬。母亲，您胡说什么？我没有，我只是真心认错，哪里有什么密谋，什么下毒？我从前只当你蠢，被人3言2语勾走魂，今日一看，你是又蠢又毒，连下毒这种阴毒勾当都做得出来。拿下！母亲，你干什么？我没有下毒，我是真心认错啊！放开我！这就是你求原谅的诚意？你还敢狡辩？把墙根的缩头乌龟揪出来！沈双帝，你少招受害者！这公主府有我父亲一半，当初若不是他守着，这府邸早被烧成灰了。你除了像糙汉一样带兵打仗，还会什么？相夫教子、红袖丞相，你一样不会。若不是长公主身份，谁瞧得起你这满手血腥的怪物？我要见父亲，他绝不会像你这么狠毒，他会接我回府，他不会让我受苦。你心心念念的好父亲，早已躲去外室温柔乡，抱着娇妻和未出世的儿子快活，哪里还顾得上你？直到今日，我才明白，在我看不见的地方，朱远州给你灌了多少诋毁我、轻贱我的混账话。你放心，朱远州我晚点就收拾，先让他多舒服2天。朱氏女浅云，品行不端，忤逆亲母，更妄想谋害当朝长公主，同谋王坚，包藏祸心，诱导郡主作乱。来人，将这2人就地按住，杖责20。沈双帝，你除了会用这些粗鄙的军中手段，你还会什么？你就是一个只会舞刀弄枪的疯子！你既仗着本宫的身份耀武扬威，又打心底里瞧不起我带兵打仗的模样。你觉得军中手段粗鄙，那本宫今日便好好教教你，什么是规矩，什么是尊卑。殿下，下手已有分寸，未伤性命，全了您的母女情分。该罚的半分不能少。打完了，送客。命人将他们抬走，送回王家。告诉王家的人，若是人死了，本宫不收尸。殿下，这江水伤眼，您慢着些。不这样，皇兄怎会相信我已是走投无路？昭华，你这是怎么了？何人竟敢让你委屈成这样？皇兄，昭华活不下去了。那朱浅云，她
他竟然为了回府挥霍，伙同那个穷秀才要往公主府的井里下毒。还有那驸马朱远州，他竟敢对着陈妹叫嚣，说很快就要一人之下万人之上。皇兄，他这眼里可还有您这位天子？昭华想要什么？驸马到底是林妃的兄长，林妃年纪小，即便说了什么胡话，那也是无心之过。至于驸马，他虽然野心大了些，但到底也没真做出害人的举动。那下毒之事，或许只是个误会。云儿到底是你的亲生骨肉，哪有亲生女儿真想毒死母亲的？昭华，皇兄以前从未对我用过封号，我们曾约定只换名字，可现在为了林嫔那个还没出生的孩子，他竟然开始用名分来压我了。误会，那一包药粉就搜在他的荷包里。皇兄，箭在弦上，臣妹已退无可退。臣妹今日进宫只有一求，臣妹要休夫，臣妹要与朱浅云断绝母女之情，从此之后，我与魏国公府再无瓜葛。莫要胡闹！昭华，你都多大年纪了，怎的如今突然变得这般不懂事起来？夫妻吵架本是常态，你竟闹到要休夫断木的地步，成何体统？你也知道，锦儿这孩子聪慧不足，难以承载大任。朕如今将希望都寄托在林妃肚子里的那个孩子身上，他出生后需要一个强硬的后盾。昭华，他需要你手里的2万精兵，需要你这个姑姑为他保驾护航。原来皇兄今日迟迟不肯允我休夫，甚至不愿惩治朱远征，竟然是打着让我给林嫔儿子铺路的主意。皇兄可还认得这道伤？当年夺嫡之争，我为您挡下那支毒箭，险些丧命。您亲口承诺，许我一诺，无论何时何地，只要昭华出口，皇兄绝不推辞。昭华，你这又是何必？今日我不求赏赐，不求权柄，昭华求陛下践行诺言，下旨长公主休夫。你，陛下，陛下不好了！林嫔娘娘突然见红了。查，给朕查个清楚！好端端的皇嗣，怎么说没就没了？启奏陛下，微臣反复查验了灵嫔娘娘的剩余审食，在残羹一食中检出大量寒性蟹肉。娘娘本就是虚寒体质，此番又是初次受孕，过量食用寒性蟹肉，实在是保不住龙胎呀。后宫早有禁食寒物的禁忌，谁给娘娘送的蟹子？是娘娘自己嘴馋，执意要奴婢去御膳房求取蟹肉，奴婢等人再三劝阻，根本拦不住娘娘的心意啊！陛下，是有人蓄意谋害臣妾，是长公主，是昭华公主害了我的皇儿。陛下，您快看，定是这只镯子的问题。长公主当初将镯子赠与臣妾时，便暗藏祸心。皇上，你要为臣妾做主啊！这种低贱破烂的物件，水头浑浊，质地粗劣，臣妾今日便碎了它，报仇雪恨。这是我母妃生前唯一留下的遗物。朕原以为你只是骄纵善妒，心性浅薄，却万万没想到你竟如此恶毒自私，竟狠心摔碎这唯一遗物。这不过是个不值钱的破玉镯而已。好一个不值钱！来人，林嫔失德无度，诬陷皇室嫡亲，罪无可救，即刻保取所有位号，打入冷宫，永世不得出。不，陛下，臣妾知错了，不过一只镯子而已。陛下，陛下，一只镯子哪有臣妾重要啊？陛下饶命！皇兄，莫要太过伤怀玉洁。玉镯碎裂，并非皇兄的过错，不过是灵皮福薄，无福销售母妃遗物罢了。母妃泉下有知，定然不会怪罪于你。皇兄可还记得儿时旧事？那时你自幼体弱多病，
寒冬腊月，高热不退，是母妃亲自赶赴天坛，只为替你求取一碗保命汤药。后来皇兄立志读书习字，母妃为给你寻访天下顶尖良师，甚至将贴身佩戴的玉簪尽数舍弃，只为助你成才。彼时宫中人人皆知，母妃这一生从来都只系于皇兄一人身上。殿下，陛下此刻虽盛怒之下严惩灵嫔，可灵嫔毕竟是魏国公府的人，背后牵扯前朝势力，只怕以后陛下怒气消解，或是魏国公在朝借机发难，步步紧逼，届时恐对殿下不利。蠢货留着，只会反复生事，徒留祸患。入了冷宫，便再也别想踏出一步。这深宫之中，最不值钱的，从来都是昨日的恩宠。天下美色万千，皇兄身为帝王，从来都不缺他这一人。殿下，那几个狐姬已经安顿好了，身家底细都已彻查清楚，干净无虞，只等您一声令下，便可入宫侍奉陛下。让他们候着。皇兄刚折了朱远幽这颗棋子，心里正空着。我准备了这几个美人，总得一个个按着时机送进去。我要他们以后都成为我的眼睛。微臣参见长公主殿下，殿下万安。监正大人不必多礼，本宫今日特意出宫前来探望大人。唉，本宫劳碌半生，征战多年，如今落得休夫离亲、孤身一人的下场，当真是孤苦命薄。殿下何出此言？您身康体健，福泽深厚，乃是大齐江山的福星。臣昨夜夜观天象，见子明星侧一次分蓬，光华夺目，乃是大吉之兆。臣连夜推演星象，算出殿下乃是多子多福、后福无量的上等命数，此乃天道昭示。长公主只需静心以待，来日必有厚报。监正大人的吉言，本宫记下了，承你吉言。好一个待月西厢！朱远州，接旨吧。皇兄圣才，允本宫休夫。这圣旨白纸黑字，清清楚楚写着“休夫”二字。从今往后，你大可光明正大厮守你的心上之人。你那心心念念的外室，以后诞下子嗣，也不必再顶着无名无分的私生子谋头遭人耻笑。本宫亲自为你腾位置，遂你心愿，你怎么反而一脸不悦，满心不甘？沈双帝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你以为这样就算赢了吗？待灵妃娘娘在宫中诞下龙翼，找你清算今日之辱！哼！来日我必夺回属于我的一切，你的公主府，你的一切全是我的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母亲，柳嬷嬷，你可听见了？哼，这驸马爷糊涂之极，与殿下夫妻一场10余载，竟半点不了解殿下的行事手段。本宫早便教过他，行事当斩草除根，绝不留后患。是他自己不学无术，自取灭亡。远轩，收敛你的性子。我听闻长公主如今还在气头上，你暂且在府中躲避几日，安分守己。等过几日风头过去，你回公主府好生服软认错，长公主气消，必定与你纳妾。咱们魏国公府以后还要仰仗长公主的权势撑腰。
来人，魏国公夫人何在？为何至今不来伺候本公子？瑶儿如今怀有身孕，嫡母，劳烦你亲自上前伺候瑶儿。若是伺候不周，待我妹妹诞下皇子，我必定亲自在陛下面前参你一本。瑶儿，你且再忍一忍这府里的冷眼，等宫里我那妹子诞下龙子，我被封了国舅爷，头一件事就是给你正妻的名分。到时候我定要让人备下8抬大轿，让所有人都看清你的体面。咱们这胎最好是个女儿，等她长大，便与灵嫔娘娘的小皇子婚配，亲上加亲。父亲，您下朝了，灵妃那里的胎气可还安稳？逆子，你这个没用的畜生！今日金殿之上，我被陛下当众严厉申撤，满朝文武同僚尽数朝奉，让我堂堂国公颜面尽失。长公主奉旨修复这么天大的事，你竟敢瞒着我自作主张！你的驸马头衔彻底没了，翰林院的官职也一并革除。离了长公主的权势庇护，你什么都不是，就是一介臭要饭的。我今日非要打死你这个自作聪明的蠢货！这算什么大事？父亲，丢了驸马的名头又能如何？沈双帝不过是一介女流，不做驸马，我照样能平步青云。等灵妃生下小皇子，我便是国舅爷，说不定以后我还是未来的国丈。别说了，你住口吧！哪还有什么国舅爷，哪还有什么国丈？父亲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宫里是不是灵妃出了什么岔子？是不是陛下那边？岔子，是他添的大祸。灵嫔那个没出息的丫头，贪嘴吃多了蝎子，落了胎。不可能，怎么会这么巧？定是沈双帝那个贱人，一定是他下的手。他那天在府里就威胁过我，他肯定是记恨灵嫔得了宠，是他害了灵嫔娘娘。父亲，走，咱们现在就去宫门口跪着，咱们去告御状。沈双帝残害皇嗣，大逆不道。陛下那么看重灵妃这一胎，只要咱们咬死是他干的，他必死无疑。走啊！告御状？你拿什么告？陛下比你更想弄死那个背后黑手，他亲自督察锦衣卫，动用了所有行刑，可得到的真相就是灵妃自己贪嘴，没有查出与长公主有任何关系。甚至就在刚才，宫里传出密信，灵嫔娘娘在送往冷宫的半道上意外暴毙，死因不详。完了，全完了！瞧瞧，都瞧瞧，我儿子坚儿带回来的可是当朝长公主的嫡亲闺女，那是郡主娘娘。王老太，你家坚儿真是祖坟冒青烟了，这往后不得顿顿山珍海味？云儿，快别哭了，你这样我心都碎了。瞧，这是我让娘特意给你炖的母鸡汤，鲜美的紧，你趁热补补身子。这是什么味道？一股子骚腥气，咸的要死。这种粗劣的东西，你竟然拿来给我喝！云儿，这已经是家里最好的了，我娘平时都舍不得碰一下。我以前在府里喝的是百鸟生耕，穿的是苏杭云缎，现在你让我住着漏风的土屋，喝这种喂猪的残渣！王建，你是不是在消遣我？云儿，都是我没用，我这就去想办法，绝不让你受半点委屈。娘，您那压箱底的银子呢？云儿要吃好的，你赶紧给我。坚儿，你疯了！你连你哥家的口粮都拿去换细粮了，哪里还有钱？老鼠，王姐，你死哪儿去了？这床板硬得我骨头都要碎了，还有这饭菜，连公主府里的狗都不吃。为了你，我屈尊降贵来到这猪窝一样的地方，
是不是想看我死在这儿？云儿，我哪怕是去卖血，也会供着你。只是我这心里实在不安。你本是9天上的凤凰，落在这尘埃里，我这做丈夫的心如刀绞啊！云儿，长公主向来最疼你，若你能回府，哪怕只是跟她服个软，要些银子回来，你也不必受这床板硌腰之苦，我也能风风光光的把你接回去，不是吗？不，我绝对不向他低头。他当众打了我20大板，还把我赶出家门，我现在回去岂不是自取其辱？你不低头，全家人跟着你喝西北风吗？你除了会在这儿抱怨，还会干什么？王坚，你竟然敢这么跟我说话，你别忘了你以前是怎么求我的。云儿，我不是人，可我这都是为了谁啊？我只能眼睁睁看你在这破屋子里吃不好睡不好，看着你原本细嫩的手去碰那些粗活，我这心如刀绞啊！我是因为太爱你了，才劝你向长公主道歉。你是天上的云，是千金之躯，不该在这儿如此蹉跎。若是长公主能原谅你，让你不再受苦，只要你能重新过上好日子，就算长公主让我现在去死，我也心甘情愿，绝无怨言。云儿，你懂我的心吗？王郎，快起来，我知道你的心，没关系，就算没有长公主，我朱浅云一样能过得很好。你等着，我闺中密友很多，从前他们在京中应酬，哪个没受过我公主府的恩惠？我现在就去找他们，只要张个嘴，要回来的银子足够咱们这辈子衣食无忧了。开门！我是朱浅云。哪来的疯婆子？这里是尚书府，冲撞了贵人，你有几条命赔？滚远点，不然可别怪我不客气。哟，大贵人回来了，银子呢？金条呢？合着跑出去1天，连根毛都没捞着，丧门星跑了一整1两银子就没见到，还有脸回来吃饭？我王家不养你这种只会白吃白喝的废物！王郎，你帮帮我，他们这样打我，你就不说句话吗？我真的错了是吗？看到他们一起来，我一点都不意外。这世间的蝇营狗苟，终究还是会聚在利益面前。殿下，千错万错都是臣的错，臣被朱由蒙了心，被那外面的狐妹子给迷了魂。您看在我们夫妻一场，相伴17年的份上，就原谅我这一回吧。一日夫妻百日恩啊！当年皇兄夺嫡，咱们过得那么艰辛，那么难的关头都走过来了，您不能因为我一时走错了路，就真的不要我了。母亲，都是女儿的错，是女儿识人不清，被那王坚的甜言蜜语蒙了心，错把榆木当珍珠，驳了母亲的好意，伤了您的心。女儿从今往后一定痛改前非，再不提那什么真情假意，事事以母亲为先。求您看在血脉的情分上，饶了女儿这一回吧。我是您唯一的孩子啊，这长公主府的一切将来都是我的，您不能真的不管我啊。原本我是打算这辈子就守着这一个女儿过活的，可谁能想到这枯木竟然也能逢春。这里正有一个鲜活的小生命在茁壮成长，我沈双帝拼杀半生挣来的滔天荣华，绝不会留给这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唯一的孩子。不，朱浅云，你太自以为是了。这公主府继承人的位子，马上就不是你一个人的了。钦天监监正亲自披挂定论，本宫乃是多子多福的贵命，本宫腹中已有皇兄亲赐的天加恩典。怎么可能？你哪来的孩子？你背着我跟谁怀的孩子？沈双帝，你竟敢背叛我！
你竟敢背着我与奸夫有染！你赶紧把那孽种给我打掉！只要你打掉他，本驸马可以既往不咎，让我回府。否则，我定要去陛下跟前告你个淫乱宫廷之罪。殿下，莫要让这种疯狗的吠叫污了您的耳朵，惊了咱们的孩子。怎么，朱远轩，你刚才不是还叫嚣着要见奸夫吗？看清楚了，这是我孩子的父亲楚策，太傅家那个最小也是最有才名的幼子。朱远州，你且听清楚了，他不是什么奸夫，他是我昭华长公主名正言顺、皇兄默许的驸马。来人，将这两个污了本宫眼目的东西乱棍打出去！贱人，沈双帝，你个贱人！父亲，您何必打我？哪怕她是长公主，归根结底她也是个女子，女子就该依附男子活着，这是天经地义。我还没死呢，她就想要另嫁，她竟然敢怀着野种让楚家那个毛头小子上位，我不允许，我绝不允许！朱元周，我不管你心里怎么想，你最好搞清楚一件事。长公主这条线，你最好让她回心转意，让她重新纳你入府。如若不能，你便立刻给老子滚出魏国公府。从此以后，朱家没你这个没用的儿子，魏国公府也丢不起这个脸。父亲放心，儿子明白，儿子保证一定会风风光光重新回到公主府，绝不认出让您失望。哼。怎么，朱远州去求皇兄了，还是跪在门口哭丧了？殿下，那朱远州简直畜生不如，他没回魏国公府思过，反倒是跑去找了那个王坚。按魏报，朱远州竟然唆使王坚，让他尽快让云姐儿怀上孩子，等生米煮成熟饭，就去大街上闹，去宫门口跪，逼您为了皇家颜面认回云姐儿。他说，要是您不认，就让云姐儿给那穷秀的做妾。让堂堂长公主的嫡亲女儿给个落榜书生做小，朱远这个混蛋，他可是云姐儿的亲生父亲啊！真是不出本宫所料，朱远州的胃口从来都是这么脏。哭就知道哭！京城里早传开了，长公主她生了个孩子。你这种被扫地出门的赔钱货，还妄想回去做大小姐，我呸！殿下，云姐被打得不轻，那王家婆子嘴也碎，把您生子的消息全抖落出去了。哦，那她现在是什么反应？我倒是有些好奇，知道了这个消息，我那自视甚高的女儿还能撑到什么时候？满月里繁杂，辛苦你替本宫周旋了。能为殿下和灵儿操劳，是楚策的福分。这真是那个曾经连指甲缝都要用香膏揉搓、娇艳刁蛮的朱浅云。母亲，救救女儿吧！女儿真的活不下去了。古人云：“聘为妻，分为妾。”当初我满脑子真情实感，无名无分的跟了那王坚，可如今我怀了王家的孩子啊！王家人说了，他们说，您若再不肯认回我，再不肯给王家封赏，他们就要在那破草屋里摆一桌剩菜，让我给王坚做妾。母亲，我是您的亲生骨肉。堂堂长公主的亲生女儿沦落到给穷书生做妾，您丢得起这个脸吗？您真的能眼睁睁看着女儿为妾吗？殿下，纵然我有万般不是，您就是再不愿意原谅我，也不能眼睁睁看着云儿这般可怜啊！你瞧瞧她现在的样子，王家那等贫寒市井人家怎么可能待她好？她本是金枝玉叶、天之娇女，如今却深陷泥潭，受尽搓磨。殿下，你也是做母亲的人，怎么能如此狠心，真要看着亲生骨肉去给乡野村夫做妾吗？朱远州，
你这场戏演的倒是情真意切。身为他的亲生父亲，你眼睁睁看着他被王家搓磨折辱，受尽苦楚，不曾护他半分，反倒将他推至此处，当作要挟本宫的挡箭牌。你对他不管不顾，放任自如，如今反倒义正言辞指责本宫狠心。本宫阅人无数，厚颜无耻之辈见得多了，可似你这般愚蠢又歹毒的，实属罕见。朱浅云，你给本宫记清楚，一个背弃皇家，联合外人擅自生母，妄图胁迫本宫的女儿，本宫既然说不要，便是此生此世永不接纳。来人，朱元轩当众喧哗，咆哮公堂，冲撞灵儿满月吉宴，打断他一条腿。朱氏女不知廉耻，满口秽语，辱没皇家门墙，掌嘴20。沈双帝，你敢！我乃是读书人，你竟敢滥用私刑！母亲，我错了，求您别赶走我。这些主意都是父亲出的，是他和王坚逼我的。他们说只要我怀上孩子，用清白要挟您，您就一定会认回我。这些都不是女儿的本意，是他们教唆逼迫我的。母亲，求您原谅女儿这一回吧。太晚了，朱浅云，你们在王家茅草屋里的那些密谋，暗卫一字不落的都报给了本宫。我给过你无数次机会，只要你肯偷偷回府跟我说一句真话，本宫尚且能给你留一口饭。可惜，你眼底从来只有利益算计，从未有过半分亲情悔改。既然你次次选择算计本宫，那这最后一丝母女情分，本宫便彻底收回。沈双帝，你凭什么还要生孩子？你都这把年纪了，你凭什么生？没了孩子，你就只有我一个女儿。你的一切，这公主府的一切，本该都是我的。今日在场各位做个见证，从今往后，谁敢接济朱元周与朱浅云，便是与我长公主府为敌。本宫与这父女二人不共戴天。滚开！没长眼吗？我是府中世子，我要见父亲。世子，老爷说了，从今往后，您跟着魏国公府没半点干系了。老爷已经将您逐出族谱，从此再没你这个儿子。瑶儿，老爷念及一丝父子情分，尚且留你性命，本夫人可没有这般心软。卑贱外室，无名庶子，也敢妄想让我堂堂国公夫人屈尊伺候更衣布菜？哼，朱远轩，这便是你应得的报应。朱远兄，你看看自己如今这副丧家之犬的模样，从前仗着长公主的权势，在府中横行霸道，目中无人，何等嚣张！现如今你不过是个被皇室休弃的废人，也敢痴心妄想让本夫人伺候你的外室？哼，卑贱之人，死到临头仍做白日梦，这便是你的报应。来人，把这晦气东西给我狠狠轰走，莫要脏了国公府的门面。快，别叫！殿下还在府中等我。本驸马立了大功。让开！不要命了！我才是驸马，我才是昭华长公主的。你这个丧门星，害得我家健儿前程尽毁，家破人亡。好孩子，快叫娘亲。灵儿尚且年幼，您到这般心急，教她说话了。本宫的孩儿自然要比寻常孩子早会几分。缘分错落如深桑，葬花